千载，南北相通，一脉文化，古今传承。中国大运河开凿于2500多年前，奔腾3200公里，沟通五大水系，运通江南北国，浇灌出多元绚烂的中华文化，见证了繁荣兴盛的历史变迁。它跨越10个纬度，穿越8个省市，纵贯华北平原，在人类历史长卷中，它将人类的勤劳与勇气、文明与智慧标记得熠熠生辉。文化因运河而生，因运河而长。大运河穿越无数历史与现实交错的光影，养育了一座座璀璨明珠般的名城古镇，滋养了独具特色的文化精粹，连缀成一条绚丽多彩的生态长廊。水运江苏，一幅秀美隽永的画卷徐徐展开。农耕文化，诗礼文化，饮食文化，曲艺文化，解锁大运河独特的自然魅力与人文内涵。参加一场无锡的水上盛会，聆听着水乡女子的悠扬曲调，纵情于沿河两岸和谐自然美丽图景。北京、天津、河北、江苏、浙江、安徽、山东、河南，沿河省市因运河而生，因运河而盛，因运河而美。大运河传承着中华民族悠久的历史和文明，更带给现代中国勃勃生机与活力。让我们一起聆听文化脉动，坐看两岸风光，品读千年运河。